好，国际消息这几天的新闻全部都是川习会。那我们说呢，这一次虽然两人的谈判框架并没有像外界想象的那么多，甚至在台湾议题上呢，连提都没有提。不过啊，在大豆跟稀土这两个重要，一个是吃的，一个是用的啊，都是有做出一些比较缓和的地方。那川普就在自家的 Truth Social Media 上面呢，他就强调这一次啊，这两个东西谈成了一个非常好的成果，因为呢，中国同意恢复要向这个。应该说，美国同意要向中国来恢复采购这个大豆了，所以还有高粱。那川普就跟这些红脖子州的他的这个铁票商的这些农民说：“你们赶快去买更多的农地，然后把这些拖拉机啊都赶快买起来吧，因为中国的大订单要来了，大家要一起发大财了。”但其实这么做对中国也是有好处的，因为要知道，他不跟美国买之后呢，他去跟谁买？跟巴西买。但是巴西就有点得瑟了，他就哇，你现在中国要跟我买大单嘛，所以呢，这半年我们看到。巴西卖给中国的这个大豆价格，从原本的每吨$580已经涨到了$650，有一点坐地起价的感觉。好，现在美国又重新卖了，所以中国可以两边压了。我又跟美国买，然后又跟巴西买，然后你们去比较一下价格，便宜的我再来买，这样是不是对他们的采购更有优势？所以呢，这样谷仓的这个农产品的销路回来了之后，那川普也不例外啊，就立刻来向这些农民邀功，说这是美国的胜利。但杨老师觉得这真的是美国的胜利吗？还是除了坐地起价的巴西之外，其实中美双赢的？我觉得这一次川习会在釜山所达成的共识，我把它叫釜山共识，其实基本上是一个战术型的暂停，或者只是一个休战，那并不是一种所谓战略型或策略型的突破，或者是中美双方建立起一个长期的互动框架，不是，因为你看到。很清楚，他们把相关的这个措施、反制或者制裁的措施都延后1年。哦，美国这边加征100%以及301关税也不谈，然后呢，关税呢，芬太尼的关税以及24%的关税也都冻结或者是撤销，延后1年。中国大陆这边其实就是土豆泥。稀土、大豆还有芬太尼。那芬太尼当然是说愿意跟美国的反毒合作。那稀土延后1年。但是其实它基本上还是掌控整个出口，那相关的管制还是会持续。那大豆的购买呢？刚才主持人讲过了，其实大豆的分散进口本来就是符合中国大陆的利益，因为过于依赖单一的进口，价格容易变高，你就会影响到基本的民生物资的价格的变化，因为它是很重要的大宗物资哈。所以像是大豆油、大豆粉会牵扯到什么东西呢？饲料以及所有的这些家禽类的这个养猪类的价格，所以它会产生社会上以及粮食上的冲击跟影响。那当然，在9月份的时候，中国大陆从美国进口的这个大豆啊，这个一下降到0，从这个稀土出口呢，从应该是580吨降到420吨，所以其实对美国的冲击跟反制非常到位。因此，美国这一次才会非常谨慎的说，我们先来一个暂停，先把相关的东西不要走到极端化。那双方呢各自有个空间。接下来呢，赏味期是不是1年？不是，赏味期只有6个月。为什么？因为川普说了，他希望4月份能够去中国大陆访问，那个时候说不定再谈这个相关的措施是不是再延长，甚至再讨论长期性或者是这个策略性双方互动的架构。不过这个。中美的竞争对抗啊，这个是一个世纪竞争，所以呢，它不会因为任何的一个双边的领袖会议啊，就完全的有一个一次解决的方案。川普喜欢这种吹牛，不要听他的。但是呢，他会把这个竞争跟对抗啊，限制在不会极端化，不会变成就是不可控的这个情况。好，我们再看到是美国财政部长贝森特，他也说中方已经是同意啊。本季要向这个美国采购120万吨的大豆，并且未来3年每年都采购至少2500万吨。但其实外界就有分析，这个量看上去很庞大，但其实比起贸易战之前呢，还是有所降低的，也称不上是什么突破啊。反而是美国，你又向中国自曝其短的一个点，就是你的大豆如果不卖给中国，你就是烂在仓库里面。所以农产品是不是也是川普一大的软肋？因为张教授，这红脖子州全都是挺川普的。那我们可以看，对这个中部的这些大豆的州的都是挺川普的共和党的铁票。但我们来看在去年2024年，
中国大陆向美国买了2700万公吨的大豆，总共花了我们讲到了126亿美元，买2700万吨。到今年到现在为止啊，到10月底到现在为止还没有买1公吨都没有。那现在来准备要开放了，先买是不是在本季要买1200万公吨？那还不到去年有，去年是2700万。但是为什么要这样来开放呢？我们可以知道，就是缓和气氛，而且是花小钱，但是感觉到让美国感到哇，中国大陆善意很大，一开口就是1200万公吨哦，这不得了的哦，这CP值高，本效比高，你知道这个花小钱，结果对在这个，哎呦，这个善意好大啊！其实没有，你要去比一比看哦，比那个稀土开放，因为稀土一管制，美国所有的这个军工产业，还有的我们的通通受影响，这个影响可大的嘞，大豆算什么？变成这样子，所以你看中国大陆打出这个牌非常的漂亮。第二，我们来看呢，中国大陆，美国一直希望中国大陆买波音的飞机，尤其是广体的，每一架飞机将近2亿美元，那你就要去买那个大豆，你看多便宜啊！1200万公吨的话，才几十亿美金而已，所以这样子，你看，说中国大陆在这一方面呢，它按照边际效益来看的话，这张牌出得很漂亮。其他的对 CP 值。那这样子，同时不要忘了，它可以打击那个巴西大豆。你不要以为我就是向你买，你不要以为阿根廷我也向你买。你们两个国家有蓬巴草原，大豆产得多，你就说呢，在价格上拿翘。我这一开放美国的，你就先摆到，就变成这个状况。所以中国大陆在这个巧妙的上面呢，它会在我们讲的边际效益极大化，让它不仅在经济效益上面，而且我们讲这个跟外交战略也有关系，地缘甚至一个粮食也扯及到地缘战略。最重要，我们知道。还是不要忘了，中国大陆是美国粮食出口最大的国家，所以中国大陆这张牌非常灵活。那至于2026年怎么样，中国大陆可以继续这个牌啊。我认为这个牌是个万灵丹的。为什么？美国每一季都要去生产这些，我们不讲不光大豆，还有包括玉米，也包括小麦，还有燕麦，都是这样。所以我们来看这个方面的影响是长远的，而不是一时的。说到这个中国大陆漂亮的出牌哦，不只是农产品呢，可以跟很多国家买啊，反正又不是只有你产。但是全世界想要稀土，不好意思，中国大陆就是有绝对的垄断权了。所以呢，当这个科技跟军事都不得不用到稀土的这张牌，在中国大陆的手上，那它掐在美国这个咽喉的手啊，现在是暂时松开了。出口管制呢，我们先暂缓1年，让这个西方国家可以先松一口气啊。但其实这个核心问题没有解决啊，你只是延缓它的发生而已，并没有解决根本。因为欧美一天不自己撸起袖子自己干下去这个稀土产业链了，那你永远就是被中国制衡嘛，这没有什么好说。你就是时间到你就求人家卖货给你嘛，对不对？那暂缓1年的布局，老实讲哦，做的也有限，因为你也知道这个欧洲跟美国，你光是要搞一个环评，可能就不知道要卡关卡多久。所以稀土这张牌对西方来说就是一个无解题吗？上次哥没有办法了。稀土其实作为都知道，中国大陆现在作为它王炸的这个最重要的这张牌，要知道它其实不是针对美国，它是针对全世界。而且过去从稀土的部分的处理方式，从先前管制、报备、包括出口许可，到现在所谓这个长臂管辖，到这个0.1，我们提到的，无论是技术或者是它的矿源，它都能够管辖。你说现在在中美这个部分，好吧，说现在休战1年，休战什么意思？就说这个报备和管制的，包括海关的这些登记，中文这个登记表不用了吗？应该还是会用的，只是说可能对美国方面的需求就不会刻意的来前置。但不要忘了哦，现在稀土这件事情，中国还拿这个牌来对付干嘛？对付欧盟对付安氏半导体的这个荷兰，这个还是强烈的在对抗欧洲，并没有对欧洲的部分，特别安氏半导体现在引起的中欧之间的贸易冲突，这个稀土牌目前可是没有任何的松动。所以我觉得大家要了解到，现在所谓这个休战1年，如果刚刚前面杨老师讲的，坦白讲，就中美2个大国当中，以美国现在包括川普个人跟他幕僚周边的部分，大家随时说实在的，说起冲突就起冲突。又来，网络上我已经看到大家已经在下注，说这个休战1年什么时候被打破？我看到最快的是说11月就被打破了。其实在网络上可能感恩节都还没有到就破了。所以这里还有耶诞礼物又来了哈。但我想说，而且大家要特别注意哈，一定要注意中国大陆在稀土这件事情可不是眼前。我想大家有印象的都是好像2024年大概4月份开始对于这个中稀土管制，然后到去年年底，包括对于你说这些石墨烯啊、镓、锗，大家都耳熟能详，然后今年越来越跌重。你以为是这2年中国大陆在做稀土管制？没有，中国大陆是从2005年
20年前就开始做稀土管制，而且在稀土对抗是在2010年，当时跟日本就做了非常强烈的稀土控制，乃至到2015年开始许可证对于所有稀土的进出口相关的矿源跟最后的成品做细致的这个管控，人家在中国大陆可是准备了20年之久。也就是说，稀土这张牌不只是现在外交上来讲翻过来盖上去盖牌，不是，而是它最后要作为部分长久打这张牌。美国可以暂停1年，但欧洲的牌，我相信到今年年底之前，没有逼荷兰就范，他不会轻易的放手。是，没错，这个中国的稀土牌其实打了非常久，但为什么近年才被关注呢？就跟人类科技有关。你现在 AI， 现在一些高科技的这些军事用品，什么用不到稀土，大家都要用啊。所以欧美这些大聪明，他们难道不知道吗？难道不能提前布局吗？我相信他们一定都想过的，但是迟迟找不到一个突破点的原因是什么？将军，你觉得？昨天川普跟习近平的见面，大概一般的这个舆论，媒体上面的报道都认为说是川普输了，习近平赢了。那整个过程之中，从这个中美贸易战，我们可以感觉到，好像这个川普在那边上蹿下跳的，在那边作怪作乱，然后这个没想到这个习近平用2招就帮他打趴了，一个是黄豆，对不对？一个是稀土，这2招了。就将川普打趴了，而且那种作为整个过程好像说你乖不乖，你要不要听话哈？你不听话，我稀土再打1巴掌，黄豆再补1巴掌，乖没有？乖了哈，听话了哈，回到一切回到解放前，大家回到那边，那我就把稀土提供给你。但是现在目前说是暂缓1年的管制，可是美国现在来讲，当然跟日本这些欧美国家急于想要提炼稀土，但是这次中国来讲。这个我想从中他也知道说一件事情，稀土是他很重要一个战略的这种武器，他不会轻易的松手。那我们知道所谓的管制不是很狭义的说只是这个产品，这个已经提炼好的产品管制出去，而是它包括整个这个提炼稀土的产业链，包括人才跟技术来讲，它都要管制。据我的了解，现在来讲，中国对稀土这方面的这种人才啊，提炼稀土人才，它都管制。所以你如果说是这个欧美国家如果得不到这种人才来讲的话，就算是你投资再多的钱，你盖再多的工厂可是你没有这种人才，你可能就提炼不了。第二个来讲是这个专利的技术中国在提炼稀土上面有它专利的技术，所谓的萃取的方式湿式的提炼方法。那这种是成本又低然后可能成本低，然后这个可以萃取出来的量也比较大，可以供整个工业上面使用。当然，如果说是以美国他们国家如果绕过这个技术，用别的方法提炼来讲的话，它不见得不能提炼出来。但是问题是说，你提炼的量够不够？第二个，你的成本会不会过高所以我们看到川普这个之前跟这个欧洲的国家，他们有一定的一个价格下限的策略，就是说你将来以后你要买稀土，你最低要用多少钱才能够买？那很明显的就是他们知道自己的成本过高那中国来讲，它可以用较低的成本价格提炼出来，所以我觉得短期间之内，欧美国家想要这个成功这个稀土提炼的技术，我觉得还是很难了，可能10到20年还都做不到。地缘政治、美中之争、战略价值、强权崛起、小国生存，现在与未来洞悉事件走向，掌握世界脉动，全球观点尽在环球大战。